非常非常开心，因为这首歌有一种那个复古的感觉，让我回想到我小时候听到的一些 MC Hammer， 还有一些 Soul Train 的歌曲。听到这个我超级开心，也可以穿个这个喇叭裤。这个大概用了一个半小时的，就是光戴上去的，然后大家修修剪剪，觉得太帅了。没关系啊，就同意啊。相当有态度。我觉得真的就是 我做到了嘛，就是我之前是一个想法，一个 idea， 但是我去把它付诸行动，然后把它做到最后，完成了这个作品，成就感我觉得很爽，所以这个 MV 真的很值得大家去转发欣赏，期待。